今天来介绍压缩机内部。哦，镜头麻烦带一下这里面。哦，压缩机你看它分为这3个运转的部分，还有这里，主要是这3个，有看到有避震器吗？这个是橡胶的。哦，还有这个，很多客户他在运转的时候发生异音，基本上都是这3个角，或者是这里面3个的那个避震器故障，所以它会整个倾斜一边，它运转的时候它就会撞击到压缩机部所造成的异音。那这个部分其实我们还蛮建议客人不要修了，因为这是没有办法修的。哦，大部分就是像这3个，那这3个的角色，它就像我们汽车上面引擎那个的引擎角，它只要有单边失效，它运转的时候它会倾向一边，哦，所以它就很容易发生异音。那久了之后，哦，会连带包含这些线圈，它都会产生故障，哦，就没有维修的价值。完毕。